每年从立夏到三伏，又是一年一度都要喝的江米陈皮紫苏红枣茶。如果你喝过一个夏天，第二年一定会想着再喝，因为它的效果实在是让人很惊喜。大米洗净倒入锅中，中小火慢炒，炒啊炒，炒至大火未发黄变色，姜丝、红枣、陈皮，一把洗净的紫苏，小火再炒10分钟左右，炒至姜丝、紫苏变干，炒出焦香，炒出香气就可以了。炒好后放凉，装入密封容器，每天2勺，用开水冲泡。夏天到了，每天来上一杯，好处多多。